接下来是我们今天的健康人生，一起来欢迎嘉联太平医疗网的吴锡普吴医师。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梅你好。吴医师今天要聊的咳嗽，但是咳嗽听起来好像没什么大问题嘛，就是平常怎么样都会咳嗽，到底会怎么样造成咳嗽的发生？咳嗽本身是一个正常的一个反应，其实咳嗽是好的东西。就是说，当你的气道，我们气道有气管、支气管、肺。那当你气道首先暴露到这个比如异物的时候，比如说病毒啊或者刺激的物质的时候，它就是可以通过咳嗽把这个东西给拒绝出去，让它不要进入到肺里面去。所以说，咳嗽是一个正常的。反射性的一个帮助人体的一个好东西，但是只是说咳嗽会让人很不舒服。对，这就是为什么大家其实咳嗽是我们临床医生看到主诉的最常见的一个东西，就是最常见看到的就是一个咳嗽。但是咳嗽咳的什么样的情况就该注意了，因为有的时候咳的真的不舒服，而且咳得很长期，或者咳出一些可能的异物，包括可能咳到血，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注意到？一般来说，就是大多数咳嗽基本上都是感冒或者流感。那这种情况下，大多数一般持续几个星期啊，有些持续久的可能1个月、2个月。但是如果你咳嗽超过2个月，或者1个月、2个月还不好，这是第一。那第二呢？你如果一般2个星期之内你咳嗽有好转的表现的时候，虽然还在咳嗽，但是好转了，那这些都是 OK。但是如果你咳嗽超过1、2个月，或者说2个星期咳下来一点没有越来没有好转的现象的话，你应该要考虑看医生。那另外就是如果你同时伴有发烧，或者说神志糊涂。或者嗜睡，那这个表示有严重的这个肺炎啊，或者之类的，或者说你有胸闷气短，那这个时候你要担心会不会有肺炎，或者咳嗽有血，那这些情况下你都应该要去看看医生了。我们在美国过敏是不是也会咳嗽？对，一定会。那咳嗽我刚才说了，最常见的当然是感冒，普通的感冒或者流感。对吧？那现在有新冠，对，那过敏也会。这个以外，过敏也会，哮喘都会引起。然后我们还有慢性的这个，我们叫慢性支气管炎或者肺气肿，那长期抽烟引起的。那这会也会每年都会到了一定的时期，到了特别是冬季会连续咳好几个月。对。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还有鼻子过敏。那鼻子过敏，那个鼻子发炎的时候，它有鼻水往倒灌。倒灌的时候，它会刺激气管，会引起咳嗽。那还有胃酸倒流。那你也会造成咳嗽。对，胃酸倒流的话也会。那另外有一种血压药，那有种血压药不是所有的血压药，就有一种血压药现在用的比较少了，但也会引起干咳。所以说这些都是容易引起咳嗽的一些。如果我今天真的咳得很不舒服了，我能够做点什么让我自己压下这个？当然喉糖是不是一个好选择？对。然后还有什么其他的方法吗？当然，一个就是。我们外面买得到的，就是非处方的，里面有咳嗽止咳的，也有止咳的，也有化痰的药。如果你有痰很多的话，有化痰止咳。另外你自己要多喝水，大量的温水。那我说的是，如果只是一个普通感冒的话，那当然还有就是你可以用那个吸这种温的这个蒸汽。蒸汽啊，对，那吸能够吸 moisturize， 能够进去的话，让痰容易咳出来的话，也会比较好。对，那你当然自己可以做的，就是多喝水、多休息嘛。那如果你干了，那如果实在不行，当然要去找医生进一步检查。小孩子咳嗽是不是有什么特别要值得注意的地方？小孩咳嗽当然有一个特别的一个常见的就是百日咳。对，那百日咳是阵发性的咳嗽，那这是一阵一阵的，然后我们叫 whooping cough， 就是 cough 就我也不知道中文应该怎么讲。一阵一阵就是一下子咳，一下子不咳。对，阵发性的。对，那这种如果是有百日咳的话，那当然要赶快去看医生，要吃抗生素。那另外现在有疫苗打嘛，对，我们每10年都要打一针，我们叫 Tdap， 我想大家都应该听到过。那 Tdap 里面包括破伤风杆菌，还有白喉，还有就是百日咳。对，这个现在越打了比较普及，每10年都要补打一下。刚吴医师特别讲到了，因为有新冠，所以新冠咳嗽是新冠一个蛮重要的症状，对不对？对，yes， 是的。那新冠对于我们整个的呼吸道系统，是不是也会带来蛮大的这个伤害？对，那新冠也好，流感也好，普通的感冒病毒
都是病毒。对，那他们一般首先是进入到我们的气道，气道里面我们分为上呼吸道和下呼吸道。那上呼吸道包括你的鼻子、口咽部，还有就是气管，还有包括支气管。那这个时候，如果你的病毒只是限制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们叫上呼吸道感染。那如果再进一步往下严重一点，那就到了肺，那我们就会产生肺炎。这就是为什么当你达到肺炎的程度的时候，那就比较严重、比较危险了，你需要去吃抗生素啊，甚至有时候也会影响呼吸，会要上呼吸机啊。对，那你说这个严重程度，那你说新冠比起普通感冒那这个严重，它的更严重，更容易进入到这个肺，引起肺炎呢，或者引起其他脏器的一些问题。如果长期在咳，它都不好，基本上就应该要看医生了。除了它可能代表了某个症状之外，它是不是也会影响你整个的，包括声带，是不是都可能会影响到？对，如果上呼吸道感染，其实包括喉炎嘛，那就是说有些人感冒以后声音嘶哑了，对，那就是也是病毒进入到上呼吸道，因为气道的这个气管的进口的地方是你的声带所以说当你的这个病毒经过的时候，如果喉发炎的话，也会引起声音嘶哑。所以不是因为咳久了声音沙哑，而是感染了造成的声音沙哑。对。因为过去的观念里面就会觉得说啊，一直咳久了，就会造成声音就沙哑了，其实并不然。对不对？对，按照吴医师来讲说，其实咳嗽就是一个身体的那个所谓的自然的神经的反应。对，OK，它只是让你知道说有些异物进到你的喉咙，它把它推出去而已。但咳嗽，它是不是也会带着病毒传染给别人？如果我们不好好做好一些防护的话，那一定是啊，因为你咳嗽的时候，你有很多唾沫会进入到空气当中。那另外一个呢，在你腹间的时候，如果被吸入的话，这里面是带有病毒的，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另外一个人就会被传染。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保持一定的距离，就是戴口罩。对，或者像以前长辈就说咳嗽要把嘴捂着。对，这才有礼貌。对。但是你自己如果有那你有咳嗽的时候，你要捂住。对。如果没有东西的话，你就用手背在那挡住。对。这样也是保护人家不要被你传导。对。今天谢谢吴医生，我们认识了咳嗽，因为我们一直过去可能会认为说咳嗽它是一个病，其实咳嗽不是一个病，它是身体的一个神经的反应。OK， 让你知道说啊，可能有不健康的东西要进到你的肺部气管里面了。让认识咳嗽，让自己的生活能够更安全一点。对，OK， 应该是这样。对，今天谢谢吴医师。谢谢。